学习颤音有两大类，今天我们来学第一类，就是异音颤，在不同的音上颤。首先是声调要往上走的上颤，上颤，然后是下颤，下颤，然后是大颤，大颤。音之间跨度比较大，然后是小颤，小颤，然后是快颤，快颤，慢颤，最后是均匀的颤，匀颤。